大家午安。今天下午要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在座如果你已经参与王占样的研讨会，我今天要分享的内容应该不是第一次听过。在疫情这一段期间，我们花了蛮多的时间，就是把整个儿童成效评量的线上课程，就是全部完整的，就是把它做完，然后也已经上线了这样子。那所以待会就是我下一位就是我们研究室的助理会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就是线上课程的操作说明。那后面的两位治疗师，就是我们联心那个联心儿童发展中心的治疗师，然后还有胡秀娟特教老师，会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在过去2年，就是在联心试用就是儿童成效评量，然后来评估小朋友的成效的一些心路历程跟心得这样子。那我这边呢，大概会花50分钟到1个小时的时间，跟大家再次说明一下儿童成效的评量的重要性，然后以及就是在这个线上课程里面的一些重点的概念的那个摘要这样子。那对蛮多人来讲不是新的东西，那但是呢，在过去几年其实有很多的单位或者是有很多的机构在遇到儿童成效评量的时候，其实有时候在路上啊，在研讨会啊，或者是在不同的场合，就是有碰到我的时候，会跟我分享说，其实他们第一次听，因为概念很新，所以第一次听回去很像要想很久。然后第二次听很像更明确一点点，然后第三次听，觉得有比较清楚了，但是实际上面要操作很像还是有一点点困难。觉得我自己在学习这个系统的过程当中，就是这个评估的那个概念的过程当中，其实也花了蛮多的时间去理解这整个设计背后的概念，然后才意识到说，哎，这整个评量的系统，就儿童成效评量，其实跟我们怎么提供服务，还有我们怎么提供服务的一些精神，其实有很大的一些相关性。哦，那所以 我想我就不要再浪费太多的时间，然后就直接进到今天的那个内容的部分，这样子。所以，我们要讲儿童成效评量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怎么提供我们早疗的服务。因为评估成效会跟我们的早疗服务方案的怎么样提供服务，跟早疗我们怎么看待早期疗愈。我期待所有发展迟缓的小孩子，在经过我早期疗愈评估之后，最终达到的成效是什么？哦，那最终达到的目的是什么？那我想这个东西，involve 非常多，就是我们过去一直在谈的，为什么要把整个家庭包起来，然后以整个家庭的概念去支持这一个孩子在家庭里面的发展？为什么我们现在那么强调就是孩子的社会性的参与？跟我们在奠定目标的时候，我们期待是提供给这些孩子或者是给这些家庭功能性的目标，让他们真的有。能够有效果的在生活里面去执行，或者是去就是运用生活里面的一些机会去协助这个小孩子发展出一些相关的能力出来。那我想第一个要跟大家谈的大概就是生态系统的理论。那为什么要回到生态系统的理论呢？我想在座应该有蛮多，可能是老师，可能是社工，然后可能是疗愈人员，就是比方说你是治疗师，或者是其他相关在早疗领域里面的工作人员。那我们不可否认的，其实早期疗愈并不是想尽办法要把这个小孩子修复成为正常的小孩，那而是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应该是怎么样去接受这个小孩子可能有跟我们一般发展孩子不一样的地方，然后透过日常生活里面的各式各样不同的机会，让这个小孩子可以长出我们期待他长出的能力出来，但是长出来的能力并不见得一定要跟所有的小孩子一模一样。那当然，我们会有一群小孩，可能他在接受早疗的服务之后，他有可能会回归到一般发展的曲线，这个是我们最乐于看到的。但是事实也是我们必须要去承认，就是有一些孩子，他可能永远没有办法回到发展的曲线上。那没有办法回到发展的曲线上，或者是回到发展的曲线上，在这个家庭或者这个孩子接受我们疗愈服务的同时，我们也希望这个孩子并不是跟这个社会或者是跟这个社区是隔离的，而是在我们的提供服务的过程当中，这个家长
可以感受到就是社区的支持，然后还有可以在社区里头的参与，进而就是影响到包含这个家长在参与社区之后，可以像现在我们有很多的社区是友善身心障碍者的一些环境啊，哦，然后或者是友善身心障碍者的一些服务，然后让这一些家庭或者是这一些孩子在发展的过程当中，或者是在接受疗愈服务的过程当中，也可以同时参与在我们的社会跟我们的生活环境里头，这个才是我们早疗很重要的一环。所以为什么现在社家属一直在推动社区疗愈据点，为什么我们一直在这几年一直在听到以社区为基础、以家庭为中心的早期疗愈服务，其实大家如果仔细的去思考，它跟现在很多的老师请你在定目标的时候要定功能性的目标，要定参与性的目标，其实有非常大的相关性。因为不管这个家庭有没有身心障碍的小孩，即便是有身心障碍的小孩，他更应该要享受他本来就应该要有的权利，是参与在这个社区里头，享用这个社区里头的资源，而不是因为他家里面有特殊需求的小孩子，就因为他的小孩子可能不方便或者是环境不友善，而导致变成他必须要在家里面自己单打独斗去面对这个小孩。那所以我想生态理论其实不管怎么游走，不管就是更新的一些概念，像作息本位的概念或者是其他的概念进来，我觉得在早疗领域里面最应该不能被忘掉的大概就是生态理论的系统。因为生态理论的系统其实就包含了作息的概念在里面。那我们在讲成效的时候，为什么一定要讲到生态？因为生态里头包含了作息，作息里面包含了我们期待这一个方案进到家庭里面去之后，孩子到底能够学到什么东西，或者是我们期待我们的服务提供给这个家庭之后能够看到什么样的成效，不管是儿童的成效也好，或者是家庭的成效也好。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早期疗愈服务跟成效的相关性。在成效评量里头呢，就是尤其是早期疗愈的成效评量，有两个比较主要的consumer， 就是消费者。那两个主要的 consumer， 一个当然就是儿童。那早期我们都一直觉得早疗就是针对儿童，所以即便我讲早期，可是我想各位应该很清楚知道，我们现在还是有大多数的服务都是针对儿童。儿童来我就做儿童，儿童做完了之后他就回家。那至于有没有跟家长教要做什么，或者是告诉家长可以怎么做，可能有一些有，可能有一些没有，但是那个到底是不是叫做以家庭为中心，其实你后面也可以挂上一个问号。那我们从这个图其实很清楚的可以看到，就是儿童成效跟家庭成效两者是相互影响的。那为什么我们那么强调以家庭为中心？因为我们相信有一个好的家庭，当家庭好的时候，儿童就会好，儿童好的时候也一样的会影响到家庭的生活品质。所以两个主要的消费族群大概就是儿童然后跟家庭。那儿童成效跟家庭成效他们会相互影响，当然你服务的方式也会影响，很清楚的影响到儿童的成效跟家庭的成效。那儿童的状况包含他的发展状况，还有他的功能性的能力，然后还有他的障碍的程度，还有他的学习的模式。那整个家庭包含就是家庭的需求，还有家庭的内外在资源，还有家庭的优劣势，然后家庭本身对身心障碍者的看法，还有家庭的一些目标，还有他目标的优先顺序，还有包含就是家庭成员的学习模式。当我们跟家庭一起工作的时候，我想这个其实还蛮重要的，就是家长怎么学，因为他毕竟是一个成人学习者，所以可以怎么跟家庭一起工作，什么样的方式家长的接收度会比较快一点点，还有家庭他关注的议题是什么，包含这整个家庭他其实是在社区里面，社区有没有足够的资源去支持这个家庭，然后这个家庭有没有足够的资源去支持这一个身心障碍的孩子在他们家里面发展，都会影响到后续的家庭成效跟儿童成效。所以这样子讲起来，其实我们在提供服务的时候，每一个小孩子其实都是不一样的，每一个家庭其实也都是不一样的。那因为每一个家庭每个小孩他所处的社区也不一样，所以理论上面来讲，我们的服务不应该是同样的一个服务模式，然后套到每一个家庭里面去，我们都期待每一个家庭跟每一个儿童都有相同的结果或者是相同的成效。所以这个才会特别的强调，就是家庭需求的评估、儿童的评估，还有他所处的社区里面的一些资源的评估，去决定我们在提供服务的时候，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服务去提供给这个儿童跟这个家庭。那再来就是我们讲到的以家庭为中心。那我们提供服务的时候，当然特别的强调以家庭为中心的概念。那家庭的优势，然后还有家庭的选择啊，包含就是
我们在提供选择给家庭的时候，有没有尊重他们的需求，有没有给他们弹性的去做选择，那提供服务的过程当中，有没有考量到家庭的支持跟家庭的充权，跟家长一起在讨论目标的时候，有没有讨论有没有使用伙伴关系，跟我们发展出来的个别化家庭服务计划是不是真的针对家长的困难，在协助家长在带这个孩子的过程当中协助他去解决问题，然后透过解决问题的过程同时也提升了家庭的能力跟儿童的能力，这个大概是以家庭为中心的一个蛮重要的概念。那我刚刚讲的包含就是儿童成效跟我们提供服务的关系图，然后还有更早一点点的生态理论，以及现在我们现在看到的以家庭为中心，这三个很重要的理论其实是建构我们在establish 就是儿童成效评量这一个大的评量的概念很重要背后三个支持的理论架构。那台湾其实需要全国性的测量来的系统来测量儿童成效，我想这个已经不是一个旧的新闻。那每年我记得今年是我回来台湾第十二年，我从一回来的时候就一直在跟成效这个议题做接触，那很像十二年过了，我们还是没有长出一套可以真正的去支持，就是中央或者是地方政府去收集所谓的全国性的那个儿童成效评量的那个系统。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我们需要一个全国性的系统来协助大家评估儿童成效。那每一次讲到评估成效的时候，大家很害怕的就是哦，评估成效很像就是在评估我的绩效哦。那我希望今天就是在场的各位听完我的分享之后，可以把评估成效的概念想得更宽广一点，然后想得对自己的专业更有用一点，然后可以协助我们的专业可以做更精准的服务提供上面的一些调整这样子。那为什么要做成效评量？因为它可以集合儿童成效的资料，当我们的中央或者是当我们的就是补助单位提供经费的补助单位，它有一个比较完整的评量系统的时候，它可以提供，它可以有比较准确的数据的资料的收集，去让它去做决定。比方说，当我们在补助早期疗愈服务的方案的时候，如果这样的补助方案可以有效的让这些孩子从可能原本的能力比较差一些些，然后逐步的能力往一般发展孩子的能力去前进的话，那这样子的一个数据就可以有效的让中央或者是一些补助单位可以有效的在帮我们的方案争取更多的经费。相同的，如果你是机构或者是地方政府要跟中央或者是要跟地方政府申请一些经费的时候，光用嘴巴去描述说哦，早疗非常的有效，所以你要补我多一点的钱，其实如果从财主单位的角度来看，这样子的描述其实是不够的。很多时候在决定经费跟政策的过程当中，我们是需要一些比较明确的数据资料去支持我们争取更多的经费。那其实美国当初在发展这样的一个系统的时候，也是源自于这样子的缘由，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一个成效评量的系统产生。哦，那收集更多的儿童成效资料，主要的目的是要提供给早期疗愈服务的方案。所以如果你是提供早期疗愈服务的方案提供者的话，可以让你更明确的知道你现在目前所提供的服务的方向，或者是你提供服务的方式是不是要进一步的做一些调整，或者是做一些改变。再来就是可以给分区的早疗组织单位，举例来讲，可能是地方县市政府，或者是地方县市政府可能有在他们的县市里面有划分区域，可以让不同区域的组织单位更清楚的了解服务模式跟服务成效之间的相关性。然后也可以提供给县市政府早期疗愈的主管单位，因为我想现在目前的县市政府在委托方案给机构去执行的过程当中，我们的成效还是比较着重在于比方说办了几场的研讨会，你的服务人次是多少。那我想在座的很多非常有经验的社工或者是早疗的服务人员，应该也对于这样子的成效评量的方式感到有一点点疲惫，因为办理很多场的筛检并不代表你就是有成效。有的时候我们办了非常多的筛检，可是我筛出来的可能是个位数的小朋友，或者是我办理了很多的亲子讲座，那亲子讲座办完了之后，
家长的亲子能力有没有因为我们亲子讲座办得非常多场而提升，这个其实是一个问号。所以其实县市政府也非常的积极的，或者是很担心，就是到底他们要怎么样去呈现所谓的成效，当他们在中央做考核的时候可以比较明确的呈现给中央。那另外一个当然就是提供给国家，因为我记得过去几年其实早期疗愈的经费有一直不断的在被缩减被砍掉的一个状况，那我们怎么样去提供一个比较明确的数据去告诉决定经费的这一些立法委员们或者是一些中央政府的机关，去告诉他们说其实早期疗愈很重要，那我们需要更多的经费去支持这些孩子跟支持他的家庭。那为什么我们没有办法有一个比较完整的或者是一致性的评量的系统呢？源自于我们所有的服务方案在提供服务的时候，其实评估的工具都不大一样，然后我们没有办法从大家所使用的评估工具里面去整合或者是收集大家评估的结果。所以也因为这样子，我们需要建构一个全国性的系统来协助就是儿童成效评量的资料，让我们可以更明确的去做所谓的成效评量的收集。那回到在讲成效之前，我想我们还是要探讨一下到底早疗的主要目的是什么。那就如同我刚开始讲的，就是早期疗愈它并不等同于上多少次的疗愈课，也不等同于就是我们要把这一个身心障碍的小孩子修复变成是正常的小孩。那早疗的主要的目的，为什么那么强调家庭，为什么那么强调深度的去支持家庭走过养育发展迟缓孩子的这一段路，其实主要的重点是期待早疗可以支持发展迟缓以及身心障碍的幼儿跟他的家庭好好的在我们的社会可以继续的往前迈进，就继续的生活下去。对于有一些孩子来说，早期疗愈的介入主要是要协助他们最后能够积极然后成功的参与在幼儿的阶段跟他未来不同年龄的阶段以及多元的情境当中，比方说他可以怎么样透过早期疗愈的支持让他可以跟他的家庭成员有更多的互动，或者是在托婴中心，或者是在早疗的日托中心，或者是在幼儿园，或者是在社区，他也能够跟其他一般发展的小孩子享有他应该要有的权利，包含就学，包含参与在他幼儿园的课程活动当中。我想这个是早期疗愈包含学前特殊教育主要的最重要的目的。那对于家庭来讲，其实早期疗愈最终的目的是希望可以提升家长跟孩子之间的关系，以及家长怎么样去照顾这样子的一个小朋友。那同时也希望我们可以透过早期疗愈的支持，家长可以运用跟拥有他们所需要的资源，然后按照他们自己家庭的兴趣跟喜好参与他们自己所期待的家庭的活动或者是社区的活动。那早疗其实同时也希望就是可以促进小朋友的发展，所以其实当一个小朋友出生了之后，即便他不做任何的疗愈，他自己也会有所谓的自然成熟度，但是透过疗愈服务的介入，我们可以更加促进这个小孩子有更好的一些发展。那这些发展也许就像我讲的没有办法回复到一般发展的曲线上面，但是至少他是往一般发展的曲线去迈进。那另外就是某一些小孩子他有可能他的发展真的只是一点点的迟滞，所以透过早疗的介入，家长的教养方式的改变，这些小孩子就可以赶上一般发展的速度。所以像每年在学前特殊教育的鉴定安置里面，我们都会有非常多的小孩是放弃他的学前特殊教育的身份，因为他的发展已经恢复到一般发展的曲线上面。那这个其实也告诉我们，就是其实早疗不是在等孩子发展落后我们再去做介入，所以我们早疗也有预防的概念，我们可以怎么样再把早疗提到更前，让家长有更好的一些教养的态度跟教养的观念，让小孩子不至于因为文化刺激的不足而变成是发展迟缓的小孩。但是呢，对于某一些身心障碍的孩子来讲，因为他可能没有办法回复到一般发展的曲线上面，那我们希望可以透过早期疗愈的介入可以维持他的发展，就是即便他没有办法跟一般发展的孩子一样，但是因为我们的介入，他的落后的程度不至于因为年龄越长越大然后落后越来越多。所以这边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就是这个发展轨迹，这个是一个身高体重图。那我们先用身高体重图来把它转换成为假设它是一个发展的曲线图。
那假设这个是一般发展的曲线的话，就这一条平均线，那蛮多的小孩，每一个小这些都是平均线，所以不是所有的小孩都长在线线上面。待会下一章你们可以看得到，就是每一个蓝点点其实代表的都是小孩。那为什么会有这三条线？其实是我们把那个平，就是好几个小孩加起来画出来的一条平均线。那我们期待小朋友可以回复到一般发展的均线上面，但是即便他有落后一点点，并不代表他一定就是发展迟缓，因为每个小孩子的差异性都不一样。三个或者是五个或者是十个或二十个三岁的小孩子站在你面前，这三个小孩这十个小孩子二十个小孩都会长得不大一样。那我们的重点其实是放在越早介入，如果我们可以越早介入，在六岁之前越早介入，他每一条平均线上面的 gap不至于那么大的情况之下，它有可能会长回来变成是一般发展，就回到一般发展的曲线上面。那即便没有办法回到一般发展曲线上面，它跟一般发展的小孩子之间的差距也不至于因为没有做任何的介入而差距越来越大。哦，那成效是什么呢？其实成效的定义是指透过早期疗愈的服务和支持所带来的受益跟经验。哦，所以成效绝对不是哦，他现在会单脚站三秒钟，这个叫做成效。他从不会丢球到会丢球，这个叫做成效。其实不是的，应该是说他从不会丢球到会丢球，那他怎么样运用这个能力，协助他参与在他的社会活动当中，跟他的自然情境当中，这个才是我们想要看到的成效。所以成效呢，指的不是服务的次数。然后也不是服务的满意度，然后更不是只算非功能性的目标的达成率。那所以成效指的是服务跟支持对家庭跟幼儿所带来的影响跟结果。所以很简单的来讲，比方说我们今天有一个亲子教养的课程的活动，那我们的目的是为了要提升亲子教养的技巧，比方说孩子在哭闹的时候，他知道怎么去处理小孩的情绪。那现在如果以一般我们在算成效来看的话，我们会看我们办了几个场次，来了多少家长。所以我曾经有看过类似像这样子的一个服务成效，它的成效的那个满成效的那个比率是达超过100%，因为它可能原本的方案是写它预计办五场，然后预计办五场来了50个家长，结果它可能经费有多了一点点，所以它办了五场。哦，那办了六场，那但是呢，家长来了可能超过50位，所以他就把来的人数跟他的场次相除乘以100%，所以他的成效达成率就变成是100以上。那其实这样子的方式并不是我们所期待的成效。如果就刚刚我讲的那个家长是不是能够有效的去处理小朋友的情绪行为问题，我们看到的当下，比方说我们请家长填满意度调查，然后问家长说你在这堂课有没有学到东西，这个其实只是当下，就是当下的成效。但是你最终要看到的成效是当家长习得这个能力，听到这个认知之后，就了解这个职能之后，他回到他的自然情境里面去，遇到相同的情形，他有没有办法有效的运用他在课堂上面学到的这些策略去处理他小朋友的情绪行为问题，这个才是我们最终想要看到的成效。所以回过头来，成效的定义，它是定义在我们的服务跟我们的支持，它能否受到效，它的受益是什么，以及它的使用经验是什么。那儿童成效跟家庭成效其实两者会相互影响，所以好的家庭成效能够有效的去促进良好的儿童成效，那良好的儿童成效也能够让家庭 的受益能够提升，然后同时也去影响了家庭的生活品质。那我们为什么要谈成效？我相信如果在做工作超过15年以上的老师们，应该这几年都一直被成效这两个字就是一直追着你跑，然后你可能每天晚上在睡觉的时候也非常的担心，因为隔天可能评鉴的时候委员又要问你，那你的成效是什么。那我觉得这几年其实成效在台湾被讨论的次数非常的多，但是并没有一个场合可以很正确的去探讨什么叫做成效，甚至于我们也很模糊，也不是非常清楚到底整个包含就我们整个台湾，包含中央地方，然后到单位自己本身，对于早疗，我提供了早期疗愈服务给家庭跟小孩，我期待看到的东西，看到的成效是什么。那为什么我们要问成效？因为成效
其实是一个问责时代下面的产物。我们要 hold a service accountable， 我提供服务，这个服务必须是要 accountable toward 我们想要达到的那个目标。哦，那一个服务提供或者是支持，其实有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保证所有的家庭跟儿童都一定会被满足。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家庭非常的多元，我们的儿童也非常的多元。那这样子的说法其实是可以被了解的，因为影响成效达成或者是影响成效，它可能包含很多不同的原因。那早期疗愈服务其实只是其中的一部分。那回到刚刚我们讲的，怎么样去影响儿童成效跟家庭成效，包含家庭自己本身的资源，包含社区里面的资源，包含儿童自己本身，都有可能会影响到早期疗愈服务的成效。哦，那即便有再好的早期疗愈服务的系统，并不是所有的家庭跟幼儿最终都要有好，都会有好的服务成效。所以我在这边要呼吁一下大家，就是如果你对数字非常的 sensitive， 然后在给分数的时候你非常 care， 一定要七分，一定要八分，一定要满分才叫做自己有成效，这边可以告诉你说，即便是一个100分的早期疗愈服务的模式，它都不大可能每一个小孩子的成效或者是每一个家庭的成效都非常的好。所以当孩子或者是家庭没有好的服务成效的时候，并不代表你的服务就不优秀，而是给你一个检视的机会，是不是你的服务过于单一，那你的服务可不可以做调整，然后我们再回过头来试试看，用在这个家庭身上是不是会有 不一样的结果。哦，那早期疗愈服务的相关专业人员应该要朝向，就是虽然我们知道不是100分的服务就一定可以满足所有的家庭跟所有的儿童，那但是我们更应该要去知道，就是说高品质的早期疗愈服务的支持可以给发展迟缓跟身心障碍的幼儿跟他的家庭达到最好然后我们期待的一个服务成效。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精进我们的服务，但是在这个服务的过程当中，当我们有一个好的成效评量的系统的时候，可以让我们更清楚的知道我们可以怎么样在我们的服务上面做一些弹性的调整，然后做一些变化去支持各式各样不同的家庭跟儿童。那对部分的小朋友来说，就是像发展迟缓的小孩子，他的障碍或者是迟缓有可能是暂时性的。哦，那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才更期待就是透过一个好的成效评量的方式，可以让我们更清楚的知道怎么样去提供有效的成效，有效的早疗服务，让这个孩子不再只陷入于就是技能的训练，而是真正的我们给他的服务是可以让这个小孩子发展出这些技能，然后运用在他的日常生活跟作息当中。那成效评量的概念呢，其实当我们在设成效指标的时候，成效评量或者是成效指标，其实它包含了两个部分。一个部分就是我期待或者是我期望我的服务可以得到什么样的结果，那这个结果我要透过什么样的方式来达成。哦，那成效有时候因为会它有可能会受因果关系的影响，或者是我们在看成效的时候，我们应该要先思考有什么样的因素会影响早期疗愈服务的成效，或者是任何一件事情，如果我们要设定所谓的成效指标的时候，我要达成这个成效，那到底什么样的因素有可能会被影响？了解什么因素可以产生成效，这样子我们才可以针对这些因素然后去做努力。举例来讲，这下面有一个例子，就是说假设我的成效是全国所有的孩子在2周岁前都要完成所有疫苗的接种，这个是我的成效，可能还会有压日期，可能2年内全国所有2周岁的小朋友都要完成疫苗的接种。那如果我是一个中央单位，这是我期待2年后的成效的话，我就应该要去思考会有可能阻碍我达成这一个成效的原因有可能会是什么。那针对这个有可能达成我成效阻碍的原因，我可能要去发展出相关的服务出来，去促进这一些有可能阻碍的原因被移除掉，这样子我的成效才有可能被达成。然后另外一个要去思考，就是我要怎么样去达成这个成效，那你就会有一些策略跟方法去协助你在2年内达成这个指标所想要达成的一个成效。那在成效评量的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我刚刚其实有讲到，就是美国在2000年初的时候其实遇到相同的问题。那那个时候我记得应该是蛮多联邦政府的一些相关的单位，就是一直不断的把早期疗愈的经费做了非常大的缩减。
那后来就是在美国的一些相关单位，他们去了联邦政府做报告的时候，他们就联邦政府有要求，就是他们希望看到这么多年来花了那么多的经费在早期疗愈的服务上面，到底早疗的成效是什么？那第一次在报告的时候，其实并没有拿出所谓的确切的具体的数据，原因是因为没有一套评量的系统可以能够提供比较准确的数据。那所以后来美国就做了一个转变，然后就做了一个调整跟转变。那美国在做调整跟转变的时候呢，他们没有做的事情是什么？他们没有因为需要早疗的成效评量的数据，就要求所有的早疗单位使用同一套教学的工具跟同一套教学的评量。那这样子的做法可能在比较大一点的小孩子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做法，但是对于早疗的小孩来说其实是非常不适合的。那在早疗领域里面，其实不大可能用相同的评量工具去评估所有不同类型的小孩，因为每个小朋友的特殊需求的状况其实都不大一样。另外一个他没有做的地方是他没有使用儿童服务计划当中的目标达成率，因为我们都知道目标达成率，当你在设定目标达成目标的时候，你有可能为了要有高一点的目标达成率，就把这个目标设计的比较简单一点。所以当他们被中央要求要有成效评量的数据的时候，这一点他们是非常坚决不做的。那这点我要稍微说明一下，就是目前现在有蛮多的单位是使用就是功能性的目标，那功能性的目标跟这边讲的目标达成率里面的目标其实有一点点的不大一样。功能性的目标其实是很具体，这件事情有没有完成，而且你有一个非常具体的评量的项目，而且这一些既然被称之为功能性的目标，它其实就是回扣回去在他的生活上面有帮他解决到他实际生活上面的问题跟他参与上面的问题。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目标，这样性质的目标，那这样性质的目标的目标达成率是可以被接受的，但是就是它可以被接受，有可能仅限于提供给你单位呈现给地方政府的一个报告。但是如果地方政府要整合所有的机构，或者是中央要整合所有的机构的成效的时候，这样子的方法还是不是一个非常适合的方法，因为每个孩子的家庭状况其实都不大一样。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没有使用目标达成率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当我们的目标设计purposely 刻意的去设计的比较简单的时候，有可能会延宕了这个小朋友的发展。那所以这个是美国没有做的。那从2001年开始呢，就是因为他们被追求要有这样的数据，所以在2005年的时候呢，美国就正式成立了早期疗愈的儿童成效中心。那英文简写叫 ECHO Center， Early Childhood Outcome Center。 那他就开始发展了相关的评估系统，那协助，这个是一个联邦政府的单位，那协助各州在成效评量上面所面临的问题。那他们的目的，主要成立这个 ECHO Center 的主要目的是希望透过有效实证研究支持的方式，然后运用正确的资料跟政府部门去做一些对话。所以我记得刚开始 ECHO Center 成立的时候，有蛮多州透过这样的一个评量系统，发现儿童成效评量的结果并不是那么的好。那当联邦政府的专员进到各州去辅导成效评估的时候，发现这样的数据的时候，他们就使用这样的数据跟州政府开始去进行对话，就会发现有一些州它其实并没有太多的经费去支持早期疗愈的服务，然后也发现很多民间单位其实在提供服务的过程当中，受限于州政府没有补助足够的经费，而导致于他们的服务品质一直没有办法做提升。所以在这边也要呼吁大家，就是使用儿童成效评量并不是一个很多人很害怕，就是当我的评量出来之后，如果我的效果不是太好，是不是我就没有办法接受补助？换一个面向来讲，其实它有非常多的功能，并不是只有在惩罚服务提供的单位，有的时候对于服务提供的单位是一种帮助，因为它可以协助你看到更具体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问题。那它运用的资料收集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它是一个联邦单位，
所以他有非常多的专员在协助收集相关的资料，协助州政府收集相关的资料，所以他们也希望这些收集回来的资料，他的资料是有品质、有保证的。那到目前超过20年，他的数据资料持续的有在收集，然后持续的在进行调整。那联邦政府的专员也协助各州持续或者是各个单位持续的在分析相关的资料，然后让整个早期疗愈的服务可以更精准的去收集所谓的成效评量的资料，然后回馈回去在服务品质的提供上面去做一些修正跟调整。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三个儿童成效的指标。那儿童成效的指标呢，这三个接下来我们要讨论的这三个儿童成效指标是从哪里来？那我现在要讲的这些做法是美国有做过的。那美国有做过的时候，其实我们在早期就是接到这个研究案的时候，我们的做法就是跟美国我们做一个那个 copy 的那个 research， 就是把美国做的事情全部搬来台湾再重新做过一次。所以我们召集了早期疗愈跟学前特殊教育的相关人员，包含家长、服务提供者、老师，还有行政人员跟早期疗愈的专家学者，去确定儿童发展跟成效指标，还有成效指标的定义。那在台湾，原先我们的儿童成效指标本来是有5个，那后来透过专家学者的讨论，然后跟美国的儿童成效中心再做一次讨论之后，我们把5个整并成为3个。然后好巧不巧，就是这3个里面的内容跟美国原先的3个里面的内容相差是不大的。那在焦点访谈的过程当中，我们也去思考，就是0岁到3岁的小孩跟3岁到6岁的小孩是不是要有不同的指标。但是后来考量就是儿童发展的一贯性，所以我们后来就决定0岁到6岁，那美国它是写0到5啦，那0岁到6岁的小朋友在相关的服务里面，我们都是同样的使用同一组的儿童成效指标来评量，就是服务介入之后儿童的改变。那早期疗愈其实里面的目标包罗万象，我相信你回去看你的 IFSP， 在针对儿童的部分，其实每一个小孩的目标都长得不大一样。那但是这一些目标的背后，最终我们都希望他在透过这些目标的介入之后，长出来的能力可以协助他去 participate， 去参与在他的家庭生活活动当中，或者是社区，或者是家庭的一些跟其他家庭之间的互动。那所以呢三个儿童成效指标可以使用在所有的小朋友的身上。那目的是因为早期疗愈的介入，不论是什么样的目标，都希望就像我刚刚有讲到的，就是这些小孩子可以积极成功的参与在未来不同的场域当中，然后成为这个社区或者是社会的一份子。那所以三个儿童成效指标就包含了儿童拥有正向的社交关系，那成效指标2是儿童获得使用的知识跟技能，那成效指标3是儿童以适当的行动或者是行为满足需求。那在儿童拥有正向社交关系的指标底下呢，包含了这个小朋友跟成人之间的关系，跟其他幼儿之间的关系。如果大一点的小孩子，他能不能够知道在团体规范里面，他能够遵守团体规范，然后了解跟其他人怎么互动。那这些领域包含了小朋友的依附分离，还有小朋友的自主性，还有情绪情感的表达，还有他的感觉，还有学习社交的规则跟期待，还有社会互动跟游戏。那如果你不是那么清楚里面的内容，我鼓励大家可以上网去上我们的线上课程，因为我今天只有1个小时，所以没办法好好的跟大家讨论这里面的东西大概是什么。但是我必须要跟大家强调一点，就是你如果要使用这套成效评量的系统，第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你必须要对一般儿童的发展非常的了解。比方说你要清楚一个6岁的小孩他现在有的样子是什么样子，一个5岁的小孩他现在有的样子是什么样子。那在我们的领域里面，我们会发现就是在过去很多的单位使用这套系统的过程当中，我有发现大家对一般儿童的发展其实不是那么的了解，因为长期下来我们大多数的人都是跟特殊需求的孩子一起工作，所以我们很常会低估了一般，就是很常会低估特殊需求幼儿应该要发展的样子，或者是要求的太过于高。那这个是一个小小的提醒，但是其他的内容也请大家就是可以上线上去上线上课程这样子。第二个指标，儿童获得使用的知识跟技能，在这个指标里面，很多人会把所有认知的东西通通都丢进来，但是我这边要稍微提醒大家一下，这个指标不单单只有包含认知。那认知型的目标，就是你在设计小朋友的学习目标的时候，或者是介入目标的时候，跟认知有相关的，有可能也不是只有归纳在这个指标底下。
运用到认知跟人互动，他可能也需要运用到认知，适当的行动或满足去满足需求，他也有可能要用到认知的部分。所以包含在这个指标底下有包含了思考、推理、记忆、解决问题，然后使用符号跟语言，还有了解物质跟社会的一个就不一样的世界。好，然后再来，这里头当然包含了早期概念、符号、图像、数字、分类跟空间关系、模仿、物体恒存，然后还有表达跟接受性的语言跟沟通，以及早期的读写萌发跟数学跟科学的一些相关的技能。在第三个指标里面，就是以适当的行为或行动满足需求，这个里头包含了处理基本的需求、位置间的移动，然后还有使用工具生活自理的部分，包含叉子啊、牙刷、蜡笔。比较大一点的小朋友能够注意自己的健康安全，比方说不会冲到街上去，或者是不会碰触烧烫的炉子。那这里头还有包含的就是小朋友能不能够整合动作技能去完成任务，然后自理的技能包含穿衣服啊、进食啊、服装仪容的整理、如厕跟家务，还有依照所处的世界规则去获得想要的一些物品。那在这一个指标底下呢，其实很多人会问，比方说有一些小朋友他使用辅具，他可以移行，在这一个系统里面把所有的替代性沟通跟辅助系统都是把它算进来的，他只要能够功能性的达到他的成果，然后这个成果是跟一般发展的小孩子在这个年龄段应该要有的能力是一样的的话，那我们人力通都把它算进来。所以有别于一般的发展性评量，一般的发展性评量如果是一个脑性麻痹的小孩子，对于他肢体动作的那一块，他可能永远分数都会非常的低。可是在这个成效系统里面，我们有把就是辅助工具替代性沟通把它放进来，所以如果他能够有效的去进行沟通，哪怕是透过图片，哪怕是透过扩大性替代性的沟通，我们都会把它算进去在这个服务成效里头。那什么是功能性的成效呢？其实功能性的成效指的是每天在日常生活当中情境，所有的情境其实对幼儿都是有意义的。所以呢，我们需要透过这个有意义的情境，然后让小朋友在这一个情境里头可以去展现他完整一系列的行为或者是技能。那功能性指的也是跨不同场域的情况或者是情境里面所表现出来的，所以我们不看单一的技能或者是行为，我们看的是整合性的一个行为的表现。那儿童成效评量的摘序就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因为我们刚刚有看到三个指标，那问题来了，这三个指标我们教了那么多，我们有那么多的目标，我们怎么把这些目标 generate 在这三个指标之下？所以这三个指标呢的重点，我们会我们的处理的方式呢，主要的重点就是会希望就是每一个小孩子进到我们的服务方案里头来，或者是结束我们这个服务方案的时候，他都会有针对这三个指标之下的一个评量。那怎么样去评量这三个指标呢？就是我们透过一个七点量表的方式去协助我们更进一步的去了解这个小孩子在七点量表上面的表现。那另外一个要提醒大家，就是这一个评量的系统它其实是一个外挂式的评量系统，所以不论你现在使用任何的那个课程本位的评量，它都不会影响到你使用的课程本位评量的工具，因为它就是一个额外的评量的系统，只是针对这三个不同的成效指标再做一次不一样的一个评分这样子。我们先来看一下，就是解决怎么样去协助我们去用那个七点量表去评估小朋友，因为这七点量表其实很重要，就是在决定每一个指标分数的时候，我们的重点是放在用团队本位的方式去决策。那团队本位的方式，很多人有问过我说，是不是所有的人一定要聚在一起一起进行讨论？其实这个是最好的方式，但是因为团队有的时候会非常的忙，但重点我们会放在你的讯息有没有沟通跟交流。所以有一些单位他们的做法是透过就是资料的收集，然后这些资料可能提供来自于家长，或者是来自于学校的老师，或者是来自于他在外面上课的治疗师。那整合过这一些讯息之后，我们再来做决定。那做决定的过程当中，绝对不会是只有一个老师，至少会是两个人，要么不就是老师跟社工，不然就是老师跟那个治疗师，就至少会有两个人再去做这个每一个指标分数下面的决定这样子。那团队里头有包含幼儿跟他家庭相关合作的一些
专业人员，那团队会为每一个成效的指标去定一个分数这样子。那在美国他的做法是进来的时候会有一 set， 就是每一个小孩进来这个方案的时候他就会评一次儿童成效的评量，那会有三个分数，就三个指标底下会有三个分数。那他结束服务的时候，有可能是六个月以后，有可能是一年以后，有可能是一年半以后，他会再做一次儿童成效的评量。所以他们只有评估进来跟出去时候的成绩，然后用这两个成绩去下去做比较，最终去算出来就是所谓的儿童成效的部分。那台湾比较特别的一个地方是，比如说基金会这边是要求每半年就要有一个成效的评量，那所以在王瞻样的成效评量系统上面，它的原本我们在设计的时候，我讲的不是课程，是原本的那个成效评量的系统，我们的设计就是每半年每半年你可以去填一次。有一些人有问过我说，如果我的服务对象他达不到半年，我是不是就不用评成效？基本上如果你要使用这套成效评量的系统，我们会建议你服务的个案应该要超过半年以上再做使用，如果没有超过半年以上的话，其实是不建议使用这个成效评量的系统。那有人就会问我说，那如果他在我的方案里面只待三个月，而且我现在社区疗愈据点很多都只待三个月，那要怎么办？那我的建议就是回归到你的功能性的目标，然后以功能性的目标去算目标达成率，这个也会是一个替代性的方案。那在功能性的程度呢，就是你要帮指标去下分数的时候，有三个能力是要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的。一个叫做先辈的基础能力，每个小朋友刚出生的时候他都有基础能力。那这些基础能力呢，可能最终要发展出来的，就是透过中间的练习，然后最终达成变成是符合年龄期待的能力。所以我们在给分数的时候，是按照这三个不同能力的多寡去决定这一个小朋友在每一个指标底下他的功能性的表现是应该是七分还是六分还是五分还是四分还是三分还是两分还是一分。那所以这三种不同的能力的理解就会非常重要。那我刚刚有讲到，其实最重要的是要去看符合年龄期待的能力，就是一个七岁的小孩他能够做些什么事情，一个六岁的小孩在这样子的 context 里面他可以做些什么样的事情。那了解七点量表，在每一个成效上面我们会给小朋友一个分数，所以七点量表的分数，每一个分数它都有它的意义跟它的重要性存在。那所以我们也开发了两个不同的工具，一个叫 bucket list， 一个就是那个水桶单。那我自己个人比较喜欢用这个东西，待会有一个叫做评量分数的决策树。那我相信待会那个丽珍老师跟秀娟老师他们上来分享他们在使用的过程当中的时候，在使用的那个使用这个系统的过程当中，他们应该也会提到这两个工具。那绿色的部分呢，代表的是就是跟同年龄一样的能力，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三种能力的第三种。黄色的部分代表的是中介能力，红色的部分代表的是先辈的基础能力。所以如果你今天给这个小孩子在这个指标底下七分，代表这个小孩子在这个指标底下囊括的所有的能力其实跟一般发展的小孩子没有太大的差别。那没有太大的差别，我们基本上就是会给七分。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水桶单上面它是满满的绿色的水。那如果这个小孩子他跟一般发展的小孩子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异，但是他还是有一两个点是会让我们担心的，比方说有一些自闭症的小孩子发展得非常的好，但是他可能偶尔会有情绪上面的问题，但是他情绪的那个问题可能不是天天发生，但我们对这个小孩子还是会有一些些的担心，那我们在给分数的时候大概就会给六分左右。那五分的小孩就是依序这样子下来，你就会发现他越往下走，那个与同年龄相同，就是符合年龄期待的能力，它会慢慢的下降，然后中介能力会慢慢的增加，再往下走，中介能力会慢慢的下降，红色的先辈能力会慢慢的上升。那当然一分就是基本上它就是没有什么中介的能力，更不要去提都没有看到，就是我们所谓的那个先辈那个与同年龄的小朋友一样的一个能力这样。那另外一个工具是决策树。
那早期在蛮多机构在做使用的时候呢，就是那个决策树也蛮多人在做使用的。那它上面呢，决策树的好处是放在就是它上面都会问团队一个问题，比方说这个小朋友在这个成效指标下所展现的一些能力，是不是有过符合年龄期待的一些能力的表现？就你有没有看过这个小孩子在任何一个情境、任何一个场域里面跟任何人，然后有过符合年龄期待能力的表现？那如果有的话，你就是往右边走；如果没有的话，就是往左边走。然后依序的去回答问题，完了之后，你就会得到你要得到的分数，这样子。哦，那在这个讨论的过程当中，我们是透过讨论，然后包含资料的收集。如果你没有人做讨论的话，就会变成是你自己一个人在做评量。那这边要提醒大家，就是任何的评量其实都应该透过两个人以上的讨论，这个才叫做评量。因为如果自己一个人的评量，其实那个评量它的准确性还有它的信效度就其实还蛮受人质疑的这样子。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知道我在 PPT 上面都有放了，就是每一个分数它代表的那个意义是什么。所以最后我只是想要提醒一下大家，就是我记得在几年前我有看过，那个时候我们的成效评量的手册出来，然后挂在网络上面，然后我知道基金会这边有要求单位先去看，看完了之后去做使用。那我想有一些单位可能没有看得非常的仔细，所以有一次我去参加某一个督导会议的时候，我就有发现，就是老师们把家长叫来，然后问家长说，在这个指标底下，你要给你的小孩子几分？哦，那我必须要讲，这种方式是完全错误的，因为第一个，家长他不需要去了解他的小孩子需要几分。哦，那我们只知道，我们把家长邀请进来，当成是我们团队的一份子，主要是我们要去收集相关的资料，他在家庭里面的表现，或在治疗室以外的表现，但是我们并不需要让家长去共同的决定这个小孩子要几分。当然，如果家长很清楚了解我们的系统，然后每一个分数所代表的意义的话，他可以跟我们共同讨论。我想我们在之前在联心也有过家长，他是清楚的，然后可以跟我们一起共同讨论的。但是如果没有的话，其实也没有关系，他的重点参与会放在他提供给我们的资讯，让我们去决定这个小孩子在不同情境底下的表现，这样子我们在给分数的时候相对的也会比较客观一些些。那分数的部分，就是分数的定义的部分，就让大家稍微自己看一下。那简单来讲，我们为什么要收集两段的资料，是因为在刚开始进来的时候，这个小孩也许可能是在三分的 range 里面，那透过我们六个月的服务，或者是透过我们九个月的服务之后，这个小孩子有可能他就上到四分来了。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看到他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其实是有一个不一样的那个差异。那我很常跟使用的单位讲，分数的改变并不是最终我们要看到的东西，因为分数并不代表什么。有些时候小孩子进来的时候三分，出去的时候三分，但是我们在问第二次的问题的时候，问你说即便他是相同分数，或者他分数有变高，我们会问你，那这个小孩子到底有没有进步？因为有一些能力我们是没有办法用数据去看到的，比方说重度障碍的小孩他很重，但是在这半年里面你要让他分数改变其实是有困难，但是他有没有在努力长大，其实他是有在努力长大，他有一些能力是有长出来的，这些能力可能不是功能性的，就是单纯的一些很简单的技能，他其实是有在长的。所以我们会在第二次你在收集资料分数的时候会问你说孩子有没有进步，那你只要可以收集到一些相关的资料，你在回应第二次分数收集资料的时候，你勾有或者是没有，那我们最终会有另外一个算法是帮你算出这个小孩子最终他是哪一个类型的小孩。好，那接下来我就要告诉大家，就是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就是分数打完了之后，然后我们要做什么，就是如果我是资料收集者的话，我可以做什么。好，那可以做什么？其实可以做的事情非常的多，但是在进到后半段要跟大家分享之前呢，就是有几件事情要交代大家。你在打分数的时候，因为我们最后会用你收集来的分数去换算成为每个小孩子他是 on 的不同的类别，那这些类别如果要准确的话，就仰赖大家在收集资料的时候，你的资料收集要非常的准确。所以为什么我们那么强调资料的品质？因为当你收集回来的资料不是准确的时候，我们转换的类别跟最后算出来的成效也不会是准确的成效资料。
那这一块其实美国用了非常多的统计数据，包含统计的专家去验证收集回来的资料到底是准确的还是不准确的。那我们的研究室这边跟王瞻仰基金会未来也会朝这个方向去做努力，就是去确保收集回来的数据资料可能是准确的，然后可以怎么样去做更进一步的分析。那怎么样去确认我们收集回来的资料是准确的？当然第一个我比较诚心建议的就是你的团队尽可能的每个人都有去上了线上课程，而且线上课程如果上过一次不够，可能你要再上第二次，就去确保你的概念是正确的，然后了解每个儿童成效的内容，包含很重要的就是要了解符合年龄期待儿童的发展的能力，然后了解小朋友在跨情境的时候他的状况的表现。有一些孩子在治疗室表现是一个样子，在学校表现是一个样子，那当这个能力他没有办法 generate 类化到不同情境的时候，我们不会说他有这个能力，我们会说他这个能力有可能只是在中介能力，并没有到跟预期的年龄是相同的哦。那所以你要了解小朋友在不同情境里面的一些能力状况的表现，还有包含就是在小朋友的文化里面，他的家庭文化，他家庭文化对这个小孩子的年龄期待的表现是什么，我觉得这个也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现在目前面临的很多家庭其实文化跟我们台湾的文化不一样，那教养文化其实会影响到家长对这个小孩子发展的期待。比方说我们台湾很期待小朋友可能在两岁或者是三岁的时候开始就要自己吃东西哦，那有一些家庭两岁觉得还太慢，他可能要到三岁他才让小朋友自己吃东西，那可是在西方国家他可能很早就让小朋友可以自己吃东西了，这个其实是文化上面的差异，对孩子的发展期待就会有所不一样哦。那另外一个就是要很清楚的知道怎么样去使用这个评量分数的那个评量的系统哦。那每一个团队成员其实在讨论的过程当中，每一个团队成员带来的讯息都是非常重要的哦。那这个部分就让大家稍微自己看过，所以重点就在于就是你在收集资料的时候，上面讲的这些要点都是让你可以收集资料那个品质会稍微好一点的一个重点这样子。那我们收集完资料之后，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去有效的运用这些资料？现在你手上的小孩可能会有进来的分数，然后会有出去的分数，然后这个出去的分数可能涵盖告诉我说在这半年或者是在这一年里面他到底有进步或者是没有进步哦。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如果我是中央或者是我是机构的主管，我要怎么样更进一步的去换算这一些资料哦，然后让这些资料变成是有用的成效评量的工具。那在王瞻仰的成效系统里面，目前的阶段是有帮大家做到，就是你收集进来的资料跟收集结束的资料哦，你可以做一个比较，它会有曲线图，然后它会有柱状图。或者是你可以选择，就是你的第一次可能不是他一刚开始进来的时候，你的第一次可能是全部的小孩都进来一年之后，跟这些小孩可能在日托机构待的时间比较久，所以你截取的那个时间的比较可以自己自由选择去搭配，你就可以看到个别小孩然后跟团体小孩的一个成效。但是这个都还不是这一个系统最终想要达到的数据哦。这个系统最终想要达到的数据是希望可以透过就是摘要的方式去协助我们了解到底这个小孩在进来跟出去分数的比较之后，他是落入哪一个类别。那系统的后半部分，就是在这个成效评量的后半部分，其实有把小朋友分成五种不同的类别。第一个 A 类就是在早疗服务之后，他并没有促进这个小朋友的能力发展，这个是 A 类的小孩。B 类的小孩是他的能力有所增进，但是呢，就意思就是说他有进步，但是他还是没有达到同年龄同才的样子。C 类是有进步，然后接近同年龄的同才，但是还是没有达到跟同年龄同才的样子。D 类是他的能力有所增进，然后已经达到同年龄同才的程度。D 然后 E 类是他是维持在同年龄同才程度的能力。哦，就是会分这五类。那我怎么样从分数然后变成这五类呢？这个部分我们是后期可能在之后我们会在我们的那个课程网站上面再慢慢的把一些工具再加进去哦。那这个工具我可以先让大家稍微看一下，这个是美国儿童成效的网站。那在这上面它有一个小小的计算机，然后可以协助大家去做计算，
举例来讲，假设他进来的时候指标一的分数是三分，然后结束服务的时候或是六个月之后 他的指标分数是三分，然后因为第二题开始我们就会回答跟上一次相比较他能力有没有进步，假设他能力是有进步的，那我们就按 calculating， 所以他的 category 就会是 B。 那回到刚刚我们的指标上面，PPT 上面类别 B 就是能力有所增进，但是相较于同年龄的同才还是不足。那你可能会问我说，老师，那我们最后算出来的分数，就是最后要呈现出来的报表，我们会把哪几类算进去？我们算进去的类别 B、C、D、E 统统都有。所以分数并不代表全部，这边我还是要再讲一次，因为大家看到分数的时候都很希望分数很高，就比方说有一些单位他希望他进来的时候是两分，出去的时候是七分，然后那个小孩是中度障碍，这其实不大可能。所以也有，我也有发现，就一刚开始在收集的时候，所有的人在打分数，分数都打得非常的高哦。那我就要问，如果你的小孩子进来都是六分，出去的时候都是七分，这小孩子为什么要进来早疗？所以分数有没有弄错，其实从数据上面就可以看得出来。好，那这边可以再秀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就是系统它自己有 build up， 那你要怎么样去看到这个换算表？如果你没有办法到这个网站去的话，其实我们在纸本手册上面已经有那个换算表在里面，其实你可以去对照，或者是你可以 email 我们研究室，我们研究室可以 email 给你一个那个 Excel 的 spreadsheet， 就是 Excel 的报表，那个报表里面你可以存2000笔，那你只要把你的小孩子 key 上去，你自己就可以算得出来，就是他类别大概是长什么样子。那或者是说，如果假设我说进来的时候是六分，然后进去的时候是七分，然后我勾错了，我说没有，他可能会告诉你说这个是不可能发生的，因为他的分数有进步，代表他应该能力会有进步。那所以他就会跟你讲说没有，所以你就会知道，哎，你 key 错了，你可能要重打这样子。那你也可能是进来的时候六分，出去的时候是六分，然后没有进步。那你 calculating 出来，他也可能跟你讲说不可能，因为孩子的年龄在长大，不大可能维持住，但是他没有进步。所以这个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那再接下来就是跟大家回到就是那个 PPT 的部分。那我们算了这些类别，就是你手上的小朋友这些类别都被分出来完了之后，我们要做什么？我们会有最后的报表会报出两个分数，一个就是表现较预期成长加的百分比，意思就是说这些小孩在你介入之后然后都有进步，我们扣除掉就是维持在跟一般发展小孩一样的那个那一群，就是一类的小孩，所以我们把 C 加 D 然后 A 除以 A 加 B 加 C 加 D 会得到一个 percentage， 那这个 percentage 就可以 represent 就是你这一群服务的小孩里面有多少 percent 的小孩在你的服务之中，他的因为你的介入，然后他的成长是有比表现就是有比他原先的样态还要来得好的，这个是一个。那另外一个就是表现如同年龄的孩子的百分比，也就是说我们会有一群小孩是你介入之后，那介入之后他的表现其实跟同年龄的小朋友是一样的，就代表我们很想要看到这一个 percentage 是很高的嘛，大家的期待，所以他的算式大概就是 D 类加 E 类除以 A B C D E， 然后你会乘以百分之百，算出来会得到一个分数。那所以这两个分数其实应该是中央或者是地方政府单位或者是王占央基金会会比较期待可以看见的，它并不是期待可以看见个别小孩的三分变四分或者是四分变五分。那但是呢，对于我们单位来讲，不管是这两个最终的数据或者是每一个小孩子的个别分数，它其实都可以让我们知道我可以怎么样去做调整。举例来讲，如果这个小孩子长期下来都维持在三分，那究竟为什么他会长期维持在三分？或者是有一些小孩子他是身心障碍的小孩，他的重点并不是在于他往前进，而是我们维持住他的基本的能力，那我就可以在我们的统计数据上面做一个非常合理的解释。因为跟他比较的小孩年龄越来越大，所以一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差距没有那么大，他可能是四分，离他同年龄的小孩子他是四分，在这个指标底下，那别人一直在长大，他的能力一直维持住，他的分数有可能就会下降。
但是他有没有在进步？可能有在进步，只是因为跟他比较的那个人越长越厉害。那这个小孩子他其实只要维持住他现有的能力，即便他分数下降，但是在我们的类别里面他还是有在进步的哦。所以这个部分就跟大家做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说明这样子哦。那系统建制目前建制的状态，就像我刚刚讲的，就是在基金会上面的数据收集资料的系统，我们只有建制在就是前面的半步，就是那个进来的分数跟出去的分数，然后请你去做两个分数的比较，它会自动帮你带出曲线图跟柱状图出来。后面类别的部分是我们未来跟基金会这边可能还要再讨论，是否把它建置在我们现在原有的课程系统里面。好，然后最后我们有可能会把原本的数据系统整个拉过来，在课程系统里面让它变成是一个比较完整的，就是整个概念，就只要你讲到成效，就是直接去上课，然后直接就会有系统可以使用，然后帮你算出最后的数据出来这样子。那这个大概是我们后半部会再去做努力的地方。那最后就是要跟大家稍微建议一下，因为我想这个东西对大家来说可能有一点新哦，那或者是说你可能还需要很多的时间去做消化。那我其实还蛮鼓励可以跟联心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单位一样，因为我知道玛利亚的玛丽宝宝其实也使用了非常的久。那在这个过程当中，这两个单位其实都还跟我们研究室保持蛮密切的联系，只要在收集数据上面有任何的问题，或者是说在解读上面有任何的问题，都会再跟我们做一些讨论。那我们是很欢迎大家可以就是来电做咨询，然后如果你要做资料分析的话，或者是确保你收集数据的方式是正确的话，或者是有错误的话，也可以跟我们做一些讨论，然后不要自己做一些错误的分析跟解读，这样子对于你了解这个系统其实并没有太大的帮助这样子。那我想我今天的分享大概就到这边。那我们其实研究室在前阵子就开了一个那个粉丝专页，有关儿童成效的东西，或者是有一些研究室里面的一些研究跟社家属这边的一些研究的结果，或者是一些研究的内容，可能会在上面就是提供给大家做参考，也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加入我们的粉丝专页这样子。谢谢。好，我们谢谢吴佩扬老师。